我现在在冰岛最北的村庄，然后再过去就是北极啦。嗨，我是 Kelly。冰岛是一个充满惊喜和美景的地方。今天我们将经过 Seyðisfjörður 小这个风景如画的小镇，前往北极巨石阵 Bjarkhange， 探索这个神秘而独特的地方。在晚间，我们还会参加北极光追踪活动，追踪这个神秘而美丽的现象，并用摄像机捕捉下这难得的美景。三月份冰岛的路况积雪很厚。幸亏我们有一个驾驶经验非常丰富的司机，让我们顺利到达 Seyðisfjörður。它是一个风景如画的小镇，位于东冰岛的峡湾的区。它坐落在峡湾的底部，四周被俊俏的山脉环绕，让人仿佛置身于童话世界中，如童话般彩色小镇。这里大约只有700名居民。这个小镇有一座粉蓝色的教堂，教堂前有一条彩虹步道，非常梦幻。不过现在大雪覆盖，看不到彩虹步道。小镇为《白日梦冒险王》拍摄地点之一，因为电影大受欢迎，所以这个可爱的小镇立即声名大噪。在加油站稍事休息，你看我们的车子底下都结上了冰轮子。哇，看看我们的车，啊，底盘都这样了，结成冰了。由于已经快到达冰岛的最北端。天气越来越冷，路上的积雪也越来越厚，开车时险象环生。有一段时间，外面白茫茫一片，司机基本上看不到外面的路。大家坐在车上都好紧张啊，我们的领队都开始打退堂鼓了。好在是快到北极巨石阵的时候，天开始放晴了。北极巨石阵又称瓦图纳，是位于冰岛北部海岸的一个史前遗迹，由一块块巨大的玄武岩堆叠而成的北极巨石阵，是冰岛异教徒在1996年建造。当时根据古老的北欧神话的系统进行布局，外围四个石门代表着四季，其中每块石头都代表不同的矮人名字。在这里感受岁月的沉淀和历史的气息，沉浸在神秘的氛围中，体验古老文明的魅力。不像冰岛其他的热门景点，它带点苍凉与荒芜，可算是冰岛冷门景点之一。在每年9月至3月，这个地方也是北极光拍摄圣地。拍摄北极光是来到冰岛的游客们最为期待的一件事情。当晚，我们来到了一个安静、没有光污染的地方，凝视着天空，等待着那神秘的绿色光芒。一开始，只是天空中微弱的一道绿色光线，接着迅速扩散，整个天空都被绿色的光芒覆盖了，犹如一片神秘的绿色海洋，美不胜收。这一幕的却难以忘怀，当时我们都被深深的震撼了。北极光是一个不可控的自然现象，能够在适当的时间、地点和气候条件下出现，真的是一件非常幸运的事情。在这个独特的瞬间，我们仿佛置身于另一个世界，感受到了大自然的神奇和美妙。紧接着第二天的晚上，我们又看到了北极光，真是好幸运啊！这也是我们整个旅程中唯一看到北极光的两个晚上。同行的团友都拍到了很多很棒的照片。这里一定要推荐我们入住的酒店 Hotel Norges， 它距离我们拍摄的北极巨石阵 Bjarkhange 纪念碑仅8公里，位置相当理想。虽然酒店里没有电梯，但员工会帮忙拿行李。在寒冷的冬天，老板还亲自开车送我们去拍摄北极光，并接我们回来，超级好人。酒店设有海景餐厅，配有酒吧和露台。
我们品尝到了最新鲜的当地美食，令人印象深刻。酒店所有客房都配备了电视、办公桌、免费无线网络和浴室，设施齐全，简单舒适。现在我们是在整个行程的最北面，接下来我们将一路向西，继续我们的环岛之行。